早上6点啊，烫掉黑坑，探掉黑坑。今天不可能空军就报警。我们今天早上去的是天创，早上6点钟就去，因为早场的口好嘛。然后关键是每次去都钓不到鱼，很多钓友跟我们说每次去都打龟，所以我们今天去探钓一下。你会不会打龟？反正老板说钓不到鱼就报警喽。喂，120吗我要报警，这个钓场钓不到鱼。刚忘了通知大家，我们7点15分开场，7点15分来看我们的直播吧，跟大家反馈一下真实的疫情。立伟见，经理，